老婆切西瓜给小朋友吃啊。哎呀，给你老婆，不错不错，给你老婆没白疼哦。谢谢你了啊，客气的你的。这个西瓜看起来蛮新鲜的，不错不错。来，女儿，爸爸给你们拿西瓜吃啦。妈妈刚削的哦。哇，好多呀！谢谢妈妈。谢谢妈妈。哥哥，谢谢妈妈。妈妈辛苦了，辛苦吧，辛苦吧，宝宝吃，宝宝玩有粘土啦，哦，宝宝吃，你拿的什么东西啊？你拿的什么叉？牙签。牙签啊，可可喂一个爸爸好不好？哦，谢谢宝宝。谢谢啊，嗯，你老婆这话用什么呀？可可，可可，西瓜甜不甜？甜不甜？甜不甜？哇，你很会吃哎，小心点啊，不要插着嘴啊。洋洋甜不甜？甜。没问你，刚问你说不怎么说。那爸爸再问你一遍来，看看爸爸，看爸爸。可可甜不甜？嗯，乖宝宝。我姐姐一个。给姐姐喂一个。啊。我姐姐一个，哇，大嘴巴呀，好厉害呀！老婆吃一个，笑一个，叫你妈笑一个。看看女儿吃的怎么样啊？大嘴巴呢？大嘴巴，哦，大嘴巴，嗯，大嘴巴，大嘴巴，可以可以，好不好吃？可以啊。两个籽，我看到两个籽了，刚刚。啊，他把西瓜籽吃下去了。不知道呀。你看看他呢。你加油吃，过一会儿你准备做个粘土啊。啊，好厉害好厉害。哇，像像像。别陪我，跟老婆上上镜，我们要一家人一起拍，知道吧？都是主角。我们写作业。对啊，妈妈催你写作业了吧？要写作业。请说普通话啊！不好翻译过话。爸爸现在土话不要你说了吧？可可，你也玩哦吼，掉下去了。
爸爸给你拿起来啊，嗯，宝宝玩吧，宝宝吃好了没有？乖的，可可好乖。你们吃得完吧？吃完了，我帮你们吃一个吧，啊。哎呦，你要上厕所啦！啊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啊，快跑，快跑！哦哦哦，拉臭臭啦！撒尿。哇，好厉害！哇，过后我们做一个啊，行的。